欢迎回到中国大探索。你知道吗？在广西有个民族，天天把澎湃的海鲜当主食来吃，那就是鲸族人。鲸族是广西的少数民族，也是中国唯一一个临海又临边界的海洋民族，所以他们几乎每天都以海鲜为主食。但为了不让营养超标，他们习惯在海鲜里头加入酸菜或中药来调和，像是结合土鸡和花蟹的米香霸王鸡汤，就是运用山珍加海味，完全不放一滴油，只加入当归、红枣等养生的药材来调味。最道地的口味只有在南宁唯一一家鲸族餐厅杨柳岸才品尝得到。换上深蓝色薄纱连身洋装，今天的我是不是很有民族风味呢？因为这次要来探索的美食特色就藏在我的衣服里哦。有没有觉得我现在穿的这套服装非常的有特色啊？这可是鲸族啊，他们最最传统的女生的服装哦，是吧，老板？是的，是的。这是什么时候会穿得到的衣服啊？这个日常穿的。它是好像有点比较东南亚的感觉，是吗？是的，是的。嗯，为什么啊？它鲸族跟越南的越族是同源呢。鲸族跟越南的越族不仅服装很相像，就连饮食也很雷同，都酷爱海鲜。瞧瞧，远看仿佛盛开的菊花，近看是肥美鲜嫩的蟹脚，还有跟台湾蚵仔煎很相似的蚝栗蛋，香鲜满满，蚵仔鲜味十足。还有结合了鸡肉和花蟹的米香霸王鸡汤，山珍和海味齐聚一锅，澎湃指数大破表，试试看的叫人口水直流啊。这些山珍海味啊，可都是广西的鲸族人几乎天天吃的料理哦。鲸族是个海洋民族，都是以吃海鲜为主，在50年代60年困难的时候，都是以吃鱼吃饱的，都是吃鱼吃饱的啊，都当饭吃。把海鲜当主食的鲸族人聚居在广西南边的东兴市，是中国唯一一个临海又临边界的海洋民族。世世代代捕鱼为生，加上地理位置便于发展边境贸易，近几年成了中国最富有的少数民族之一。喜好山珍海味的饮食文化也因此流传到各地。这家隐藏在巷弄里的杨柳岸经营了9年多，老板苏胜正是道地鲸族人，想要品尝最原汁原味的鲸族海鲜，必点这一道米香霸王鸡汤。一锅汤里居然同时容纳花蟹和土鸡双主菜，还加入当归、枸杞等中药，更养生呢。在台湾很少看到螃蟹跟鸡一起下去煮，总觉得这两个味道应该会不太搭哎。那所以我们要怎么样让它味道和谐一点呢？那我们就是又放了香米下去，就提炼它的香气。米饭既能够去除海鲜的腥味，又能够提出鸡肉的香气，是山珍结合海味的最佳润滑剂。为了不让营养超标，整锅汤还不加一滴油，清爽又养生。鱼和羊结合才是鲜制，但是没有羊肉的情况下还保存了鲜，这就是鲸族的特色。山珍加海味。可别以为鲸族人餐餐有海鲜，蛋白质一定超标。很有饮食智慧的他们，还会加入腌过的芋蒙，也就是芋头叶的鲸，搭海鲜最速配。酸味里面含有草酸等等，它跟蛋白质结合以后可以分解这个蛋白质，便于人体消化吸收。不只是芋蒙，酸菜、酸笋也可以成为海鲜的好伙伴，和当地肉质最细嫩的黄辣鱼一起煨煮，酸香鱼肉更开胃。一到鲸族，你不点这个芋蒙焖鱼，真正的没有到过鲸族。它有个酸性，要有个辣的在里面，它不像北方那种辣，而是我们西南这份方面的辣，但是辣就是驱寒呢。不只是料理吸睛，就连饭后甜点也是我在台湾从未看过的哦。我在这么多食材里面发现了一样非常特别，你猜这像是什么啊？看起来有没有像是一种水果？就是火龙果，很像吧？这是火龙果吗，老板娘？不是火龙果，这是我们鲸族的一个小吃，叫风吹饼。
不是火龙果啊，我还以为是水果，这叫什么风吹饼？哦，风吹饼。这是什么做的啊？你看，它是用那个粘米来打成浆，然后就拿它蒸熟了，再撒芝麻下去。哦，所以这也是米做的、啊。原本是烤着吃的风吹饼，为了方便出菜，现在改成油炸，更酥脆。这是现在，你们尝一下。好像虾饼哦，还没有炸之前像火龙果，刚刚在炸的时候立刻卷起来，很像虾饼，还是热的哦。哦，哎，不行，不能这样子吃，还要配点花生，生花生哦，配两三颗吧。这样吗？哦，好特别的吃法哦。哦，然后这样吃，这样哦，比较香，清香，好吃的，有卡汁卡汁的，而且加了花生啊，那口感更好。在南宁，杨柳岸是当地唯一一家金族餐厅。当初老板会开店，其实是无心插柳。那朋友来这里吃饭呢，对，来这里玩，玩的话，然后呢就说，平常我煮菜给他们吃嘛，说觉得好吃。哦。后来他们就叫我开起了餐馆。一开就是七年多，两夫妻胼手知足，男主外女主内，为传承家乡金菜，对品质可是很要求。金竹私房菜嘛，厨师是自己的太太来做。对啊，为什么？我非常惊讶。包括我本身也会。这样的话呢，就是它不会影响，一个保持那个菜味的品质的一贯性，不会因为那个一个厨师替换了，它的味道就变了。吃饱喝足，还可以到旁边的南湖公园散步，欣赏无敌夜景。闪着夜光的建筑仿佛七彩宝石，照耀着无际黑夜。我觉得这个地方好像维多利亚港哦，你觉得像吗？独特的金族美食加上无价美景，绝配的双重享受，让这一颗正在崛起的南宁明珠更散发出迷人风情。